天节目在干啥呢？那今天会有干啥呢？刚才的我先拼了这个 Batman Special， 真正的 Special， 是不是很帅呢？好了，立刻进入介绍时间。好，其实这个介绍呢，好长，也不算啦。好了，这里呢，你会问为什么这个是不同的 Batman 呢？其实我也不知道，这动画没有出它。好了，介绍吧。好，而这里的有两个窗子，看到吗？这里有一个按钮，就会一碰就不见了。还有这里也是一样，有按钮，没错。还有呢，有很像 Captain America 那个车子，我们在影片说过这个龙的翅膀了，如果你还没看的话，可以在我们的频道里找看看哦。好了，但是好，其实这个蛮好的一个品质来的。还有这里有镀金，这是一个绿石剑的一样东西吧？这是可以刺人的。它这里的这个龙翅膀呢，有什么用呢？然后它的机器零件这坏掉了，它可以用这个龙翅膀去飞。好了，那后面你可以看到这里，还有这里是不用贴贴纸的，又塞了贴纸的乐趣。还有呢，你会问这个白色的东西是什么？其实它是一个氧气针，没错，你没有听错吗？氧气针，没错，就是这样。好了，那今天节目就到这，别忘了给影片按赞、分享和订阅。我是小轩，第二个人就是小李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